欢迎您收听由喜马拉雅出品，福暖文化制作的精品多人剧《从孤惑鸟开始》，作者活尔该，演播三生净水、刘兆坤、蔡新纯等人。第409回，野城隍。王百户，这杯酒是大伙敬你，你可不能推辞了。卑职岂敢，岂敢。王生坐在下手，显得有些拘谨。说话间，他把酒杯饮尽，拿空杯底给桌上的人晃了一晃，桌上顿时响起一大片起哄的声音。好，那这杯就是我敬你的，你就更不能推辞了。冲他举杯的是一个穿青戴皂、满面红光的中年男子，这是他的顶头上司，聂司衙门里一位姓左的千户长。王生初来交州，补缺才被安排在左千户的手下掌事。按照规矩，聂司衙门一众官差应当到他家里喝一顿酒，日后一起办差，不是亲兄弟胜似亲兄弟。但李严对王生的提点可以说一针见血。王生自通州右迁，平白无故到了山东聂司衙门，自然招人嫉恨。先不说这个百户的位置，聂司衙门里有多少人盯着，单说王生这位顶头上司左千户，他本来是向上峰保举自己的侄子来补这个缺，王生一来，他侄子的举荐自然也就泡汤了，也就无怪这左千户到了王生家中找借口死命地灌他的酒了，无非是给王生穿穿小鞋，发发邪火。王生看着斟满的酒杯，一时间有些犹豫。他酒量不差，不过这几天老觉得胸闷耳鸣，去药铺抓了2剂去火的药，郎中叮嘱不宜醉酒。可左千户在桌上咄咄逼人，又实在推脱不了。怎么不给我这个面子啊？左千户拉长了一张脸。王生抢笑道：左大人哪里的话，是这2天卑职身子不太舒服，还抓了几味忌口的中药，这酒实在不能多喝了。多吗？左千户一扫桌上3、4个空酒坛。咱们一桌子人才喝了这点吗？就是，王哥也太不给哥儿几个面子了吧，连几杯酒都不乐意喝。这知道的，王哥是从通州调派来的，这不知道的还以为京城下放架子大呢。旁边立马有人阴阳怪气的煽风点火。王生看了那人一眼，貌似开玩笑的说道：邵启总这话说的不对，咱聂司衙门新上任的按察使黄大人便是京城人士，你这是暗示他老人家。那人一时哑口无言，半天才说道：我可没这个意思。我只是开个玩笑。王生接了这个话茬儿，又说道：左千户的酒自然是要喝的，只是希望弟兄海涵，我这2天身子骨差，喝完这杯实在是不能再喝了。他瞥了一眼酒杯，硬着头皮灌了下去，只感觉一股辛辣自食道冲入小腹。他强忍不适，把酒杯亮给众人看。左千户还要说什么，就发觉王生的脸色突然煞白，豆大的汗珠层层而落，一股嫣红的血从他的鼻孔流了出来。他大惊而起。这是怎么了？酒杯摔在地上，王生的脑子轰然作响，眼前的一切都缓慢地扭曲下来，鼻孔连同嘴巴里热辣的酒水连同鲜血同时喷涌而出。乌黑马蹄踏碎路边一盏白色的山茶花，强健的腿肢翻动之间扬起黄色的尘土。3匹马一前2后奔驰在官道上，路旁的土丘集团不停地倒退。李岩一勒马缰，叫飞雷慢了下来，然后皱着眉头和堪堪追上自己的张捕头说道：如果实在找不到援手，我们要么改走陆路，避开水上的朱破龙，要么就大松卫让派一支水师护送，他们吃的是官府俸禄，
由不得他们推脱。大松卫是山东24卫之一，辖管胶州当地的千户所。如果陈月武帮不上忙，李岩只能从山东水师手里抠出人手给自己行船。张捕头小心应着，这种事他也插不上嘴，到时候再让大松卫的人和这位镇府爷扯皮就是。李岩正说着，就感觉自己背后的剑匣突然咚咚撞动，好像有10几条活鱼要从中蹦跳出来。他自背后摘下剑匣，扳起铜扣，打开剑匣。没等棋牌四下奔逃，李岩大手从左到右一拢，把龙虎棋牌摞起来，压在手掌下头。李岩仔细观察，发觉那些被金色占据的棋牌狂躁颤动得非常厉害，寻常的壮汉只怕整个身子扑上去都压不住。至于那块几乎全被血红色占据的棋牌，则是躺在剑匣里悄无声息。他笑了笑，冲张捕头说道：我一路从广宁来，就没有一天安生日子。可自打到了胶州，什么妖魔邪祟都少了。山东不愧是圣人之乡。李岩没等张捕头回答，转而放眼四周荒野，问张捕头：咱来的时候走的不是这条路吧？不是，咱们出来一趟，正好绕个整圈回去。这条路近。李岩点点头。哼，我说我没见过路边上那座庙呢。李岩指的是官道旁一间野城隍庙，庙门已经空了，落满灰尘，被漆黑的葫芦藤和各色野草包围着。黄油漆的吊色匾额上缺了一块，只能看到一个穷字。扎小刀开口问了一句：这是什么庙啊？城隍庙，前朝的时候就有，好像是祭祀哪个武将来着，荒了得有20几年了吧。李岩笑着说道：路过便是缘法，咱进去上炷香。他望向其他2人。张捕头本能的拒绝。这庙都荒了，神仙也爱个堂皇，怎么也得肃静不是？这地方城隍爷有灵，他也嫌弃啊。扎小刀眼尖，一口断定这庙没荒，周围有脚印。李岩扣上剑匣，翻身下马，踩着野草和树根往那座城隍庙走去。果不其然，等李岩到了庙门口，10道金色旗牌在剑匣里闹得更厉害了。扎小刀走到他身边，2人推门就进。出乎意料的是，这座外表爬满野草的荒庙里头却并不像李岩想象中的败落，虽然空旷，但是很干净。神堂上金甲神将处处斑驳，连头都被斩掉。香案前头居然还有些干瘪的瓜果和糕点，坛子的香已经烧尽了，还有灰烬在，一杆简单的法物倒还算齐全，看得出这里是时常有人打扫的，但除此之外看不到半点异常的地方。您刚才收听到的是由喜马拉雅出品，福暖文化制作的精品多人剧《从孤惑鸟开始》，作者胡尔该，演播三生净水、刘兆坤、蔡新纯等人。喜欢本故事请直接订阅本专辑，我们下一期再见。